各位好，我是甜甜。我们今天来关注奥运冠军杨威自曝将终身佩戴呼吸机，这个疾病困扰1亿多中国人。10月12号，原中国体操运动员杨威更新社交动态，发文称自己曾经壮硕的运动员，如今戴上了呼吸机。杨威透露自己最近开始打鼾，医生的诊断结果是因为呼吸道问题，睡觉时吸不进气。他称这种情况一度长达6分钟，情况十分危险。如果再多憋气一会儿的话，可能会出现生命危险。杨威对此觉得难以置信，但也只好听从医生的建议，终身佩戴呼吸机。据报道，这是阻塞性睡眠呼吸暂停症状，就是在夜间睡眠时，由于上气道狭窄或塌陷导致的呼吸气流受阻，进而导致夜间频繁发生间歇性的缺氧，同时伴有睡眠结构破坏。阻塞性睡眠呼吸暂停常见的症状包括慢性心脑血管疾病、认知功能，包括记忆力、判断力、定向功能等下降，同时可能伴有焦虑、抑郁等情绪。报告显示，中国的阻塞性睡眠呼吸暂停患者已达1.76亿，居全球首位，其中需要积极治疗者超过6600万。阻塞性睡眠呼吸暂停影响全球超10亿人的健康，每年因此导致的经济损失达数千亿美元。关于阻塞性睡眠呼吸暂停的预防，主要还是靠健康的生活方式，包括控制体重、有规律的运动、戒烟、避免过度饮酒、侧卧睡眠等。关键是发现相应症状后要及时就医，防止出现心脑血管、内分泌代谢等靶器官损伤。好的，以上就是今天新闻的全部内容。如果您喜欢我们的节目，欢迎订阅佛州华语广播电视台的 YouTube 官方账号。我是甜甜，咱们下期再见。